这个是游山一条根，老天爷厉害吧？马到成功啊！啊，这本地有 Q 毛，啊，我整理个火大单甲剪头毛。哦，这有够厉害，连这头毛都 Q 的。啊，你看，全部是老天爷啊，花了1000年的功夫，慢慢雕塑成功的啊。鸡哥就是喜欢这种味道，自然、天然，厉害了吧？这个几千年才找到一匹骏马，好，Q 猫啊，之前比这个还卷，很不好整理。老人家火大就帮他理发了，100块快剪，100块快剪，很奇妙哈，是不是？这人头毛都起回来，这厉害啊！这，眼睛、鼻子、腮帮子，每个，哎呦，这个耳朵这里，每个地方都到位，连颈部的毛，你看，这个逻辑我一直在想，我的头毛拢像这珠啊，Q 的，等我给剪掉。很不好整理。